吃粉儿和这个也是我的最爱，好几天没吃了，先来一口。老香老香了。我今天吃这个是粉丝。呛到了。米粉、江西拌粉，还有裙带菜丸子汤。开始吃一口米粉，拌的酸豆角拌米粉。放在那儿吃。汤喝着特别鲜。
我给咱们家姐妹说一下哈，就是说哈，现在能拍的就能发，我就像河北就发不了了。河北的姐妹哈，你就不要去下单了，因为发不了，因为你们那边快递都停了。这个酸豆角配面配粉都很好吃的。像裙带菜喜欢吃的哈，小黄这就可以下单，为啥呢？因为现在有很多地方不能拍，所以说这个裙带菜你可以放很久，放冷冻的话你可以放1年，它都不允许坏的。